Historical Fragments 1. 小时候的玛丽亚·蒙特梭利充满了无限的好奇心，尤其对自然界的奥秘情有独钟。有一次，她在家中的花园里发现了一只正在结网的蜘蛛，她趴在地上，几个小时如一日地观察着这只小生物的巧妙工作。为什么蜘蛛要这样做？她是怎么学会的？在那个年代，女孩子很少有机会接触科学教育，但玛利亚的父母支持她的好奇心和探索欲。这个故事告诉我们，对孩子的兴趣和热情给予支持和鼓励，有助于培养他们成为终身学习者。Historical Fragments 2. 玛丽亚·蒙特梭利从小就不满于仅仅成为一个淑女，她渴望知识和学习。当时女孩接受高等教育的机会非常有限，但玛利亚不屈不挠，她曾经偷偷地读兄弟的教科书，向他们请教数学和拉丁语。她的家人最终被她的决心所打动，支持她追求更高的学术成就。为什么玛利亚要如此执着于学习？一个小女孩的抗争如何改变了她的命运？这个故事启发我们，不应受限于性别角色的刻板印象，而应鼓励孩子追随自己的梦想和热情。Historical Fragments 3. 玛丽亚·蒙特梭利不仅仅是一个教育改革者，她还是意大利第一个女医生。但这个成就背后隐藏着什么样的挑战？在19世纪末的意大利，女性进入大学学习是不被允许的。玛利亚不顾一切地闯入了男性主导的医学领域，以坚韧不拔的意志和无与伦比的热情。她的故事是如何激励着今天的青年不畏困难，勇敢追求自己的梦想。玛利亚的经历告诉我们，即使在面对传统和偏见的巨大壁垒时，坚持自己的目标是创业和成功的关键。Historical Fragments 4. 在玛利亚·蒙特梭利成为医生后，她的注意力转向了教育领域。但是，她是如何从医生转变成一位教育革命家的？她在医院与特殊儿童工作时，认识到教育的真正意义远不止于传统的填鸭式教学。玛利亚开始实验创新的教学方法，关注儿童的自主性和个体差异。她的这些理念如何为青年创业者和教育者提供灵感，去创造出更加包容和有效的教育环境？玛利亚的革新精神提醒我们，不断追求创新是推动任何领域发展的核心动力。Historical Fragments 5. 在玛丽亚·蒙特梭利的中年时期，她的教学方法已经跨越意大利的边界，影响了全球。但是她是如何做到的？玛利亚不仅在意大利开办了第一所蒙特梭利学校，她还旅行到其他国家，传播她的教育哲学。每个孩子都是一个宇宙。那玛利亚是如何引导这些小小的宇宙发现自己的潜能的呢？她的方法论提倡自主学习，尊重儿童的自然发展。这些理念至今仍旧启示着教育者如何创造更好的学习环境。玛利亚的中年故事让我们思考，如何将个人的热情转化为世界范围内的积极变革。Historical Fragments 6. 当玛丽亚·蒙特梭利的理念开始赢得全球认可时，她面临着一个新的问题：如何培养足够的教师来传承这一方法？她的解决方案是创立了蒙特梭利教师培训课程。这些课程究竟是如何设计的，以确保教师们能够理解并传达蒙特梭利的核心教育理念？玛利亚坚信，一个优秀的指导者可以点燃孩子内在的火花。她的培训课程不仅教授知识，更重视教师与学生之间的互动。玛利亚的这一时期启示我们，教育的质量很大程度上取决于教师的质量，而优秀的教师培养是实现教育目标的关键。Historical Fragments 7. 即使在玛利亚·蒙特梭利的晚年，她的教育热情依然不减。她一生致力于教育，那么她的最后一次公开讲座中，她传达了怎样的终极信息？在这场讲座中，玛利亚总结了她对儿童发展的深刻见解，并分享了她对未来教育的愿景。她如何确保自己的教育理念超越时间的限制，继续启发后世？玛利亚的晚年故事激励我们思考，
我们如何捕捉并传递生命中的智慧，以至于他们能够跨越世代，继续影响未来。Historical Fragments 8. 在玛利亚·蒙特梭利的生命最后几年，她仍在不懈地追求她的教育理念，但她是如何在面对生命的脆弱时保持这份坚持的呢？即使在生命的暮年，玛利亚依然积极地推动着她的教育运动。她相信教育能够改变世界，她的坚持和热忱如何继续影响着今天的教育家和学者。玛利亚的最后岁月展示了一个人的信念和行动是如何成为其遗产的，激励着世人继续为更美好的未来而努力。Historical Fragments 9. 你知道一个意大利女教育家是如何改变了全球数百万儿童的学习方式吗？玛利亚·蒙特梭利不仅是一位医生，还是一位革命性的教育思想家。她的蒙特梭利教育法重塑了教师、家长和孩子对教育的看法，并且至今仍在全球范围内被采用。这位女性如何挑战传统，提出一个崭新的以儿童为中心的学习方法？她的故事如何激励我们重新考虑教育的意义，并引导我们创造一个更加包容和富有启发性的学习环境？探索玛利亚如何用她的智慧和决心影响了世界。这个短片将带你了解她的传奇一生。Mark of the Day. 在意大利的一个小城，一个名叫玛利亚·蒙特梭利的女孩诞生了。她的故事将对整个世界的孩子们产生深远影响。玛利亚出生于一个传统家庭，但是她的非凡才智很快就显露了出来。小时候，她对世界的好奇心和对知识的渴望，让她常常在家中的图书室里探索。尽管19世纪的社会框架并不鼓励女性追求学术，玛利亚的父母却支持她追逐梦想。她的青年时代更是凸显了她的不凡。在那个年代，女性很少有机会进入大学，玛利亚却成为了意大利首位女医生。这份成就在当时无疑是一次巨大的社会突破。然而，她的野心并未止步于此。在成为医生后，她开始关注儿童精神疾病的治疗，并逐渐发现了教育与儿童发展之间的紧密联系。中老年时期，玛利亚已经在教育领域留下历史足迹。她创立的儿童之家成为教育革新的摇篮。她将观察与科学方法应用于教育实践中，创造了一套完全不同于传统教育的体系。这个体系不仅关注知识的传授，更强调培养孩子的独立性、自尊心以及与社会和自然环境的和谐相处。玛利亚的每一个成长阶段都伴随着对教育深刻的理解和革新。从小到大，她的人生就像她所设计的教育玩具一样，每一块都是精心设计，每一个拼合都旨在激发潜力。她的家庭背景、教育经历和职业生涯，无不蕴含着对传统教育的挑战和对未来可能性的无限憧憬。她的故事不仅是一部教育革命的历史，也是一个关于如何突破社会限制，实现自我价值的传奇。她以坚强的意志和对儿童天赋的深切信念，跨越时代的界限，为我们留下了一个永恒的问题：我们如何为每一个孩子搭建一座通往知识和成长的桥梁？玛利亚·蒙特梭利用她的智慧和爱心回答了这个问题，而她的答案至今仍在全世界的教室里回荡。玛利亚·蒙特梭利的影响如同春风化雨，潜移默化中渗透到世界的各个角落。她的教育理念强调自主学习，尊重儿童的个体差异和自然发展规律，不仅改变了西方世界的教育模式，也跨越海洋，对远东的中国产生了深远的影响。在玛利亚的同时代，中国正处于巨变之中，一边是封建末期的挣扎，一边是新文化运动的探索尝试。蒙特梭利教育法的引入，为中国的教育改革者提供了新的视角和启示。中国的教育家们开始尝试将蒙特梭利的教育法与中国传统教育相结合，探索适合国情的现代教育方式。在这个过程中，中国的幼儿教育出现了重视儿童主体性和个性发展的倾向，这与蒙特梭利的教育理念不谋而合。
同时，蒙特梭利的教育方法也激励了中国教育界人士对学前教育重要性的重新认识，从而推动了幼儿教育事业的发展。在现代化的进程中，蒙特梭利教育法的影响愈发凸显。全球化的浪潮让更多国家开始重视创新能力和个性发展，而这正是蒙特梭利教育法的强项。孩子们通过操作具体的教育材料，培养了观察、思考和解决问题的能力。这些能力是适应快速变化社会的关键。就历史进程而言，玛利亚·蒙特梭利不仅是教育革命的先驱，她更是妇女解放和性别平等的象征。她的成功和贡献为女性在教育和其他领域的参与开拓了道路，激励无数女性为自己的梦想和权利而奋斗。玛利亚·蒙特梭利的故事是一个关于勇气、创新和持久影响的故事。她的理念不仅塑造了一个世纪的教育风貌，也促进了全球范围内对儿童权利和潜能的重新认识。她的教育法跨越文化的界限，成为连接不同历史进程的桥梁，为世界各地带来了启示和进步。她的生涯和成就无疑为现代化进程注入了教育的力量，同时也证明了教育对于历史进程的深刻影响。Celebrity Magnifying Glass。 玛利亚·蒙特梭利的一生充满了有趣且颇具启示性的事迹，她在医学领域的成就就是一个典例。1907年，蒙特梭利开设了第一家儿童之家 Casa dei Bambini， 这是一家为低收入家庭儿童提供的托儿所，也是其教育理念的实践场所。在那里，蒙特梭利观察到，当儿童被赋予选择权，并在一个准备好的环境中自由探索时，他们显示出惊人的专注力和学习能力。这个发现颠覆了当时对儿童认知和学习能力的传统看法。更有趣的是，蒙特梭利方法的一些教具，如积木和拼图，如今在全球范围内的家庭和学校中随处可见，成为儿童早期教育的常见工具。他设计的这些教具不仅有助于儿童的感官发展，还激发了他们的数学和语言能力。此外，他的教育哲学和对和平的承诺也非常引人注目。蒙特梭利相信教育是实现世界和平的关键，他2次被提名为诺贝尔和平奖候选人，这反映了他在教育和社会改革方面的贡献是如何被世界所认可。最后，玛利亚·蒙特梭利是个充满活力和热情的演讲者和作家。他的书籍，例如《自己的孩子》和《发现儿童》，不仅影响了教育界，也启发了无数父母和其他非专业读者，至今仍被广泛阅读和引用。他的一生和工作不断地提醒我们，教育的力量在于激发每个儿童内在的潜力。这一理念至今仍然在全球教育实践中发挥着重要作用。